在广西骑行的日子里，我发现了一座可以让时光变慢的城市。在绵延的海岸线上，静听大海的喘息，我和我的朋友仿佛置身于另一个世界。这里的每一朵浪花都在谱写亲人间的欢声笑语，这里的每一块礁石都在诉说情人间的海枯石烂。海边的每一个画面都能把生活变得自由，看着橘黄色云朵下的灯塔，偶尔我也想浪漫一点，去追一场属于我的日落，与日落并肩前行，来表达我对阳光和大海的喜爱。绝美的日落怎能一次看到，它也是需要日复一日的坚持。在北海所有跟海有关的故事里，我最喜欢渔民的故事。他们以海而生，因鱼而兴，风吹日晒，辛勤劳作，这一生与大海相依为命，纯洁且专一。这里的一切都让我舍不得离开，藏在山与海之间的海上公路，让我心里豁然开朗。我放肆骑行于大海之间，尽情地追逐大海。隔海相望的三娘湾，用海水拍打沙滩的声音来讲述他的前世今生。海风轻柔地拂过我的脸，静静地许下一个心愿，能与海豚来一场美丽的邂逅。这段旅程让我醉心于山水之间，却忘记了时间的流逝。时间的催促总让我们继续加快生活的节奏。我爱山川湖海，也爱车水马龙。当华灯初上，甬江两岸霓虹闪烁，这座城市的烟火气藏着生活最美好的样子。如果可以偶尔逃离大城市，我会选择来到这里。它是我这段旅程中最惊喜的发现。登上马鞍山，眺望整座龙城，现代建筑与古色古香的文庙交相辉映。经过2000余年的洗礼，它依然保持着最原始的模样，古朴而清幽，宁静而和谐。桂林山水甲天下这句话听过无数次，但身临其境还是头一次。青山绿水，烟雨朦胧，龙脊梯田层层叠叠，把桂林雕刻成一幅美丽的山水田园画。而山水不在画里，在我眼里，世界之最，日月同辉。当夜幕降临时，它照亮整座城。人生如同一场冒险，虽不知未来的路如何，但当你迈出的这一步，我相信你会说，这是你最值得的一步。来，继续与我踏上旅程，去山海，去流浪，去热爱，去所有你想抵达的远方。百闻不如一见，我在广西等你。